补乌臼木，是名鸦臼，通称乌臼。气味苦，微温，无毒，主治小便不通。用乌臼根皮煎汤饮服。大便不通，用乌臼根一寸劈破，煎水半碗服下。利通，不宜多吃。大小便均不通，用乌臼根白皮干后研为末，先以芒硝二两煎汤服，取吐，再以热水送服乌臼根皮末二钱，水气虚肿，小便涩，用乌臼根皮、槟榔、木通各二两，共研为末，每服二钱，米汤送下，脚气湿痒成疮，用乌臼根白皮研为末敷涂，过一会，有涎出，即效。婴儿胎毒满头，用水煸乌臼根皮晒干，研为末，加雄黄末少许，调生油涂茶，叮肿，用乌臼捣取自然汁，取一至二碗，夏泻去毒即愈，未泻再服，冬季无液，可用根带。复方乌臼根皮的主要作用是泻下逐水，所以现在临床上用本品来消除腹水和治疗晚期血吸虫病，但不可多服，气虚的人也应忌用。